船博士，我们要去哪里啊？茫茫大海什么都没有，我想回去跟森妹视讯啦。你昨天视讯的时候，难道没有发现连线速度变慢了吗？什么？难道？没错，今天要去看看海底缆线的状况。耶！可以操作水下机器人了。现代网络科技发达到上天下海，这是怎么办到的呢？人类除了在外太空架设卫星，也在海底架设海底缆线，当然网络就能上天下海啦。人们互通货物的主要运输管道是船运，而人们想跟世界快速交流资讯，该怎么办呢？其实也不难，透过架设海底缆线，就能大大缩短了人与人之间的沟通距离。架设一条海底缆线可不是简单的事哦，每一条缆线都要跨越巨大的海洋，拉一条通常要3个月到半年的时间。架设缆线时会使用测扫声呐，它可以绘制出海底的地形地貌，有了这些资料，就可以知道要如何安置缆线了。这个技术也运用在水下救难、水下搜索等工作中。海底缆线除了让传输资料更快更稳定，也能顺便监测海里的活动，对于人类有巨大的贡献哦。小贡，你最喜欢的水下机器人其实叫做 ROV 遥控水下载具，或是 AUV 自助水下载具，它常用在水下探勘。在有些不适合人类前往的环境，水下载具就派上用场咯。它的2只手臂精巧有力，可以执行采集样本、打捞、扫除鱼类等高危险性的工作。小贡解除危险任务，难怪会那么高兴。小贡，检查好了，该回去咯。你不是还要和森妹视讯吗？哎呦，这个比较好玩啦。架设一条海底缆线通常需要多久呢？1、3到6年；2、3到6天；3、3到6个月；4、30到60天。关于水下机器人的描述，下列哪一项是错误的？1. 能代替人类前往具有危险性的海底环境去执行任务。2. 能在水中的遥控玩具，而且还跟遥控飞机有同样功能。3. 经由水下机器人的摄影机，可以在岸上观看海中的状况。